立法院內政委員會今仔日針對着選罷法的修法來質詢，民眾黨的立委李正秀嘛早着黨團的版本來獻身，內政部長劉世芳互點名備詢，也是無愛接受。李正秀是氣噗噗要求停止發言，結果互調查委員，也就是國民黨的立委廖先祥照規定甲阻止。廖先祥講，官員有權利保持恬靜。站在對面的李珍秀女士，並未依法放棄中國國籍、中國戶籍。陸配是外國人嗎？沒辦法回答，是不是？先強調行政院無這個義務接受無合法資格立委的質詢。內政部長劉世芳講完伊立場就徛佇台頂，對着民眾黨立委李正秀一連串的問題，攏無甲應。李正秀嘛針對同款無力回應的中選會。中選會不是一直要維持那個行政中立嗎？今天我先做一下程序發言，好吧？不好意思，時間暫停。今天我的單程序發言是這樣的。那個不叫程序發言。那個我們質詢當中，如果有程序發言的話，應該是在詢答結束之後才有程序發言。那我這樣子要怎麼主張我的權利？李正秀起一個關於賣句，講要進行停止發言，和調委廖先祥依照規定甲阻止。劉世芳佇混亂中離開備詢台，李正秀只好對空氣質詢。這是修法，不會放寬重大犯罪的規範。李正秀這擺出現佇內政委員會，就是代表民眾黨團提出選罷法第26條的修正草案。來看三黨的立場，國民黨甲民進黨的版本，攏佇不得登記為候選人的規範中，新增加受原形宣告者不在此限。民眾黨版本是除了是原形宣告者以外，閣包括着用罰金處分的人。不過，這款條文嘛引起民眾的質疑，講這敢會違背英國所通過的排俄條款。我想大家用開放的心態來討論，因為這個事情從來也不是只是因為一黨一人嘛。但倒不是任何只要有判刑的，他全部都不可以參選哦。強調講，佢會針對法條進行討論，並是要獨立倒一黨倒一個人。那來八三黨這擺在法案上有共同的看法，但閣有爭議的部分，議員愛等待社會有共識。Hello， 我是張新文。想要搶先掌握最及時的新聞資訊嗎？趕快訂閱、按讚、開啟小鈴鐺，鎖定華視新聞 YouTube 頻道。